2022年8月4号至10号，中共人民解放军发起环台军事演练，军演时有飞弹飞过台湾上空。若参考这次的飞弹路径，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与军事专家认为，发布空袭警报后到飞弹击中目的地为止，仅约有5到7分钟的时间可以避难。所以在确认好避难场所后，要对移动时间做详细调查。假设我们的住家距离最近的避难场所需要步行8分钟的时间，就像上面说的，防空警报发布到飞弹落地的时间约为7分钟计算，我们将最少有1分钟的时间暴露在危险之中。飞弹攻击是会有间隔时间的，千万不要在空袭的当下让自己暴露在危险之中。